今天讲一部超好看的高分电影，它比蝴蝶效应的结局更完美，比海市蜃楼的设定更缜密。如果能和自己想见的人时空对话，那么你最想对他说点什么呢？故事发生在1999年的美国，男主约翰是一名事业有成的警察，但他的生活却过得十分糟糕。自己好不容易找了个女朋友，然而却在今天被提出了分手。受到打击的约翰有些沮丧，毕竟现在的他已经是大龄青年。这时家里的无线电台突然传来呼叫，约翰顿时来了兴致。通过简单的几句交流，彼此间发现非常投缘。两人不仅同住一个社区，而且还都喜欢同一支棒球队伍。奇怪的是，对方说的球赛全部来自于30年前。第二天，警方接到报案，发现了一具女性骸骨。经过法医的现场鉴定，尸体竟然与30年前的凶杀案有关。约翰随即在周围进行调查，但并没有找到有用的线索。其中最近的住户是一对老人，他们的儿子也是警察，可惜早在30年前就得病死了。一无所获的约翰走出房子，然后向上级做了简单汇报。当天晚上回到家的约翰本想休息，但又听到了无线电台传来的呼叫，对方似乎十分兴奋，因为约翰竟然预测了球赛结果。随着两人交流的步步深入，一个惊人的真相浮出水面，原来对方是已经死了30年的父亲。起初双方都以为是一场恶作剧，直到父亲弗兰克无意点燃了桌子，而约翰的桌上也同时出现了焦痕。约翰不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但可以确定对方就是自己的父亲。来不及解释太多，他提醒父亲会在第二天死于一场火灾。弗兰克听后火冒三丈，大声回应说这绝对不可能，然后强制切断了信号。次日，身为消防员的弗兰克很快发现了不对劲，约翰不仅再次预言了球赛结果，且消防队出勤的火灾点也是如此。这下让弗兰克非常困惑，难道无线电台的另一头果真是自己未来的儿子吗？怀揣着疑问抵达火灾现场，弗兰克勇敢地冲进去救人。然而当他找到被困的女孩后，外面迎接的云梯却发生了故障。What the hell is going on? 眼见火势越来越猛烈，弗兰克只好背着女孩另寻出路，本能的想选择一条火势小的通道，但在这时他想到了约翰的提醒，果断放弃进行重新选择，转身发现了一条运货品的滑道，事不宜迟抱上女孩逃离，最终在滑道底部后跌入了河中。他们获救了，而弗兰克也没有死。与此同时，正在酒吧缅怀父亲的约翰浑身一震，脑海中突然涌现出大量的新记忆。原来父亲没有死于火灾，而是安全地陪他度过了整个童年，长大后还为其庆祝成了一名警察。有些懵的约翰急忙向朋友确认，朋友说你父亲并非死于火灾，而是在10年前死于肺癌。这句话让约翰非常震惊，想不到自己真的救下了父亲，还改变了所有人的记忆。回到家后急忙翻阅老报纸，所有迹象表明父亲并没有死。此时的弗兰克也终于认清事实，电台的另一边果真是自己的儿子。因为刚才的呼叫没有反应，他便在桌子上给儿子留了一句话。约翰看到后非常开心，没想到自己又拥有了父亲。如此不可思议的奇迹到底怎么回事？原因是城市上方出现的道道激光，它们是太阳黑子影响的结果，同时还强烈干扰了无线电信号，也因此让弗兰克父子实现了时空对话。 You're the voice of an angel. You reached right out of heaven and you pulled my butt out of the fire. Tell me I'm not dreaming here. Tell me it's really you. 时间很快来到深夜，父子俩仍旧有聊不完的话题。弗兰克让儿子必须追回女朋友，约翰则剧透了30年前的全部棒球赛，还善意提醒父亲尽快戒烟，否则就会患上肺癌去世。 I love you, son. I love you too, Dad. I've missed you so much. 意犹未尽的切断信号后，弗兰克到医院看望值班的妻子。劫后余生的他对拥有的一切倍感珍惜，也正是这个探望，让妻子无意发现了医生的误诊，并上前及时救下了一名病人。殊不知所救病人是个杀人狂魔，也因此将弗兰克一家推入了危险境地。凌晨时分，睡梦中的约翰在添新的记忆，自己在30年前参加了母亲的葬礼。第二天醒来，连忙给母亲拨打电话，想不到另一边变成了餐厅。预感不妙的约翰找到女友询问情况，可女友则表示根本就不认识他。匆忙来到警局上班，约翰又发现了新情况。前天挖出的那具女性骸骨，确认是30年前连环杀人案中的受害者。凶手是个极其残忍的变态，专门挑选职业女护士下手。本来案宗显示只杀了3个人，现在却突然变成了10个人。令人意外的是，约翰的母亲也是其中之一。慌张的约翰跑到家中联系父亲，并详细告知了母亲会被杀的事实。经过两人的一番讨论，他们梳理出了事情的真相。就因为约翰救下了父亲，才导致母亲去医院值夜班，从而让他救下了杀人狂魔。
原本只杀3个人就该画上句号，可活下来的杀人魔又杀掉了7个人，眼下必须想办法抓住变态凶手，这样才能救下母亲和其他受害人。得知凶手的第4个目标会在酒吧出现，约翰让父亲去尝试把凶手捉拿归案。随后，弗兰克很快来到地方并锁定了受害人。凑巧的是，受害人竟找弗兰克主动搭讪，这样一来就让凶手扑了个空。另一边的约翰检查档案，发现受害者变成了9个人，也就是说，弗兰克成功救下了一名女护士，但却丧失了抓到凶手的机会。当天晚上，约翰和父亲讨论下一步行动时，母亲带着小约翰走进了房间。约翰难掩激动地打了个招呼，并表明自己是一名警察。母亲说6岁的儿子也想当警察。约翰赶紧说自己小时候的梦想也是如此，可妈妈却不给他买玩具手枪。Sounds like your mom and I would get along. Yeah, she's pretty special. I'm real proud of her. Oh, I bet she's proud of you too, huh? Being a cop and all? I hope so. I hope she knows how much I love her. 一旁的发小也想试试无线电台，于是约翰决定送他一份大礼，提醒他只要牢记一个名字雅虎即可。发小听得很是认真，然后牢牢地记住了这个单词。随后，约翰将凶手的下一个目标告诉父亲，详细讲述了受害者的遇害时间和地点。次日，弗兰克在行动时被凶手跟踪，进到厕所后还遭到了偷袭，两人你来我往殴打起来，最终弗兰克不敌对方晕倒在地。凶手翻出他的钱包，只拿驾照，然后准备实施杀人灭口。这时有其他人进入厕所，凶手只好将其拉到一边，而弗兰克也因此躲过一劫。同一时刻的约翰盯着档案，他在等待受害人的案发时间，可时间过去许久也未见消失，很显然是父亲的计划失败了。与此同时，醒来后的弗兰克预感不妙，他慌忙赶到受害者的家中，然而凶手已经来过这里，并残忍杀害了本该逃脱的护士。回家后的弗兰克接通无线电，并将发生的经过告知了儿子。他还有一些担忧，因为凶手会通过驾照找到这里。约翰听后灵机一动，想到既然凶手碰过父亲的钱包，也必定会留下少许指纹。于是弗兰克将钱包从口袋拿出，然后用塑料袋密封起来，再然后藏在一个隐蔽角落。眨眼之间，约翰果然找到了30年前的钱包。We're in business. Now just sit tight and don't worry. Wow. 事不宜迟，立刻回到警局。警员很快查到了凶手的信息，此人竟然是一名警察，难怪他可以一直逍遥法外，没有停顿来到凶手的家里调查。约翰发现自己曾经来过，原来几天前挖掘女性骸骨时，距离最近的住户就是此家。原本只剩下一对老夫妇，且他们的警察儿子早就死了，可如今他们的警察儿子还活着，而老人的妻子却在30年前被人杀害。注意到女主人也是一名护士，约翰立刻想通了怎么回事。凶手为了洗清嫌疑，竟然连自己的母亲也未能放过。愤怒的约翰在酒吧找到凶手，并直言对方就是30年前的杀人魔，然后立誓一定要将其捉拿归案。凶手一脸淡定，并不回答。他猜测约翰手里没有确凿证据。回去后的约翰再次接通无线电，他想让父亲通过埋尸点去举报凶手。这时警方来到弗兰克家里，表示他与一起谋杀案有关。原来凶手在作案成功后，偷偷将抢到的驾照藏在了尸体身上。鉴于弗兰克昨晚的行动轨迹，警方认为他有重大作案嫌疑，深知被凶手陷害摆了一道。弗兰克折回房间，想将此事告诉约翰，然而警方以为他要通知同伙，于是在争执中发生了肢体冲突，无线电台也掉在地上摔坏了。这样一来，让父子俩失去了联系。随后被带到警局的弗兰克讲述实情，但警员老黑听完却完全不信。为了能够证明自己，弗兰克预测了正在直播的棒球赛，这些话让老黑气到崩溃。他认为对方绝对是在胡言乱语，然后直接将其关了起来。没过多久，凶手凭借警察身份溜进警局，他掏出手枪就想对弗兰克杀人灭口。所幸有个警察路过这里，弗兰克这才保住一命。猜到凶手还会再来，于是弗兰克想到了一个计划。他先是扯下墙上的电线，然后将茶水倒在地上。待到凶手再次进入房间，弗兰克扔出了手中的电线，没有防备的凶手立刻中招，瞬间倒地被电晕了过去。弗兰克翻出凶手的驾照，得知地址，然后用火机点燃一瓶喷剂，并成功触发了警局的烟杆报警。一时间所有人纷纷避难，也正是趁着这个间隙，弗兰克从警局逃了出来。这时警员老黑在观看球赛，他很快发现弗兰克没有说谎，球赛的结果真的和预测的一模一样。另一边的弗兰克潜入凶手家中，他想搜集一些犯罪证据。几经翻找下，发现藏着的死者纪念品，可凶手也拿着枪赶了过来。没办法的弗兰克只好离开。凶手恼羞成怒，自然追了出去。两人刚离开没多久，警察就带人来到了凶手家里，并很快看到了散落一地的犯罪证据，而这也洗脱了弗兰克的嫌疑。与此同时，凶手追着弗兰克来到一处港口，两人在这里展开了一番较量。
最后凶手不敌弗兰克落于下风，并被一枚铁钉狠狠刺中。逃到岸上的弗兰克未见对方露头，猜测凶手可能已经被海水淹死。随后警方赶到港口进行善后，可他们并没有打捞出尸体。傍晚时分，电视报道说极光即将消失，这也意味着父子俩只剩下一次通话。得知信息的弗兰克开始维修电台，却忽然意识到自己会死于肺癌，于是果断地扔掉了香烟。随着无线电台被修复成功，约翰这边的电台也自动恢复。等到父子俩再次接通对话，弗兰克迫不及待地说自己杀掉了凶手，然而约翰却感觉事实并非如此，因为脑海中依旧没有母亲的记忆，全家福里也没有母亲的影子，也就是说，杀人魔绝有可能还活着。也正是此刻，突然一个黑影扑了过来，约翰遭到了老年凶手的偷袭。另一边的弗兰克也是如此，凶手不知何时闯入家中，原来他在水中没有淹死，而是杀了回马枪过来报复，将弗兰克用手铐捆牢。凶手上楼想杀弗兰克的妻子，眼见事态紧急，约翰和老年凶手展开了一场殊死搏斗，而打斗声凑巧将弗兰克唤醒。此时听到楼上传来的求救，弗兰克急中生智解开了手铐。危急时刻，预感不妙的小约翰走出房间，正好破坏了凶手杀害母亲。当弗兰克拿枪指向凶手时，凶手则抓起小约翰做了人质。另一边的约翰也被凶手按倒，双方的局势都是十分危险。母亲的解围救下了小约翰，但更加激怒了凶手。趁着有攻击的空隙，弗兰克果断扣动了扳机，这一枪竟打掉了凶手的右手。依据蝴蝶效应的原理，正准备杀约翰的凶手发生了变化，在他惊骇的眼神中，屋内的陈设也快速变换起来。不明所以的约翰扭头查看，发现老年的弗兰克出现在房间。是的，30年前的弗兰克没有死，然后又在30年后击毙了凶手。此时外面的极光渐渐消失，两个时空的父子也彻底断了联系。故事的最后，约翰重新获得了爱情，并有了一个可爱的儿子。弗兰克和妻子也没有死，他们一如既往的非常幸福。至于约翰曾经联系的发小，他在后来购买雅虎股票成了富豪。至此，本片结束。这是一部23年前的经典老片，看完它让人颇感意外。本来应该赞叹剧情的逻辑严密，却不想被他的父子之情热泪盈眶。其实导演想表达的并非科幻，而是在讲我们人生路上必须做好选择，因为每一次决定都会对未来产生影响。感谢老铁们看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